怎么了？刚进手术室，怎么会突然昏倒？是不是出了什么意外？宋夫人，例行的病是不是要花？护士小姐，护士小姐，检查完了吗？没有，不过宋先生刚刚已经醒了。不好意思，宋先生只见宋夫人而已哦。医生，请你告诉我例行的情况。宋先生因为洗肾导致血管病变，引起突发性的心脏病。可是宋先生的肾功能只剩下一成，一定要尽快进行肾脏移植。宋立行，医生到底说什么？我不会跟你结婚的，你走吧。你为这家付出了这么多，为什么现在突然放弃？我能够放弃吗？我不会走。从屏东跟你回台北的时候，我就已经认定我是你宋立行的妻子，我的心已经交给你了，而且再也拿不回来了。我不是说好了，不管是贫是富，是顺境还是逆境，我们都要一起面对，一起克服。这只是我们第一个考验啊！为什么要自己躲起来？当初我没有勇气接受你的感情，是你给我勇气，给我希望。你现在为什么要丢下我一个人？都已经走到这一步了，为什么要回头？